第九课，我不舒服，生词，舒服，脸色，不太，是，觉得，头痛，发烧，吃药，休息，忘记，热水，快，我不舒服，诶，今天你的脸色不太好，有什么事吗？今天你的脸色不太好，有什么事吗？今天我觉得不舒服。今天我觉得不舒服。你在哪里不舒服？我头痛，也有一点的发烧。你吃药好了吗？吃好了。好，那你多休息吧。好，谢谢。别忘记喝多热水。好了，我走了，祝你快好。好了，我走了，祝你快好。